谢谦虚之前帮我画的桃花妆真挺美的，可惜我怎么画都不像。我教你。雪谦虚，不，我是说，阁主。没关系，我故意画的，不过还是没有你画的霸气，但也比不上你额头的流星痕，天下唯一。这么丑的流星痕，你是不是又要笑话我？我没要笑话你，你在我眼中一直都挺好的，流星痕也挺好。啊？你最近挺好的吧？挺好的。对了，你怎么能来这儿？龙王说了，有法力的人进出王殿都要跟镇守王殿的天兵天将打一架。我是罗峰阁主，是神仙。哦，也是哈，你又不是什么妖魔。不过，你这是专程来找我的吗？有事儿？我想知道你在这王殿中住着，开心吗？绫罗绸缎，美食佳肴，应有尽有。哎，你知道王殿的御膳花样可真多啊，什么玫瑰鲜花饼、桂花栗肉丝、八瓣枣花糕，好吃的连舌头都吞了。但就是像是被养在笼子里的金丝雀。现在才知道以前的生活多好啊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。我还想知道，在你的心中对本阁、对我雪千寻有何看法？无妨，你想到什么就说什么，但是必须是你心中所想。你真的要听？你说。那我真说了，你就是个冰块脸，做事没弹性，原则多，度量又小，随便做点什么事情都能踩到你的雷。你让我说的。处罚人也不看地方，不留情面，而且你还不懂得怎么和人相处。就像这个香囊，哎，人呢？才说2句就气跑了，我还没说完呢。你到底懂不懂香囊的含义啊？辟邪收妖的东西，送给我是什么意思啊？不过看在这香囊制作精美，你也是一片诚心，我就不跟你计较了，收下。就像你的冰块脸，虽然冷冰冰的不苟言笑，但很好看啊，怎么看都顺眼。你做事没弹性，原则多，但没有办法啊，毕竟你是罗峰阁阁主，管理那么大的地方，轻率不得。至于处罚人这点嘛，你老是说处罚我这个，处罚我那个的，但其实也没有真的罚呀。想想你对我还真不错，又送礼物，又请我吃桂花糕，还帮我画桃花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喜欢我，在追我。我是在追求你。怎么可能啊？我是真的在追求你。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我一直都在啊。我一直以为你讨厌我，你老是凶我，而且老拿我额头上的流星痕做文章。我是凶你，可你也从来不怕我呀，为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会不会是因为你也喜欢我？阁主，不要再叫我阁主，我许你换我名字。他一叫我去看看。青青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
那阁主帮我画了那么多次，没有道理我学不会啊。哎呀，怎么老是画不好？烦死了，烦死了，烦死了！怎么了？没事。没事，你一直捂着额头，头疼。你的额头这是？我帮你诊断诊断。哎，是谁？该不会？该不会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吧？救命啊！赶快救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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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一个妖这么胆小？做人做久了嘛，忘了我是妖了。我不是说过，你想化桃花妆的时候就直接换我，何必戳自己的额头出气呢？你怎么知道我拿笔戳自己啊？因为我将你此处与我连结了同身一体、感同身受的同身咒。你用笔戳自己，我也会疼。哦，好玩。你还来？你干嘛跟我结这种咒啊？因为你是我最亲近的人呢，不是吗？我是在追求你。怎么可能？我是真的在追求你。他说要追我，难道是认真的，或者只是开玩笑逗我？我吓到他了。我的意思是，你曾经是我的贴身婢女，我们自然亲近。看吧，说什么追求，就是在逗我。我说你啊，罗风阁不忙吗？3天2头往我这儿跑，像什么样子？阁主大人就别逗我了，赶紧帮我化好桃花妆，回去办公去。我说过，别再叫我阁主了，你可以直接唤我名字，雪千寻。还要玩？好，好，好，亲爱的雪千寻大人，赶紧帮我把桃花妆化了吧。来吧。我们这算是两情相悦了吧？听那些杀手说，出钱的人是郭府的总管。郭府和封家有仇吗？雪千寻，你怎么来啦？哇，小兔子，好可爱啊！月宫玄女亲手做的玉兔糕点，带些来给你尝尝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好吃，好吃。你也吃吧，要不然就被我吃光了。你吃吧，全都是你的。这么好？等等，玄女为什么要送你她亲手做的糕点？她不会喜欢你吧？不知道，他想什么，我不在意。我可不是随便的鸟，我可不是随便的鸟。
中那个人究竟是谁？我有事，先走了。这个流星痕，当真能丑得吓死人？还说要追我，看到这个疤就后悔了。还说真的喜欢我，骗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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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全身都被你摸过了，我可不是随便的鸟。这个身影是谁？他和青青有什么关系？多怪你，多怪你！长痛不如短痛，断之而后快。对，长痛不如短痛。今天必须除了你。阁主，您怎么了？青青出事了。阁主，方云百里都查过，没有什么新妖或是猛兽出现过。继续查，凡走过必留下痕迹，我一定要抓到凶手。是。青青，放开！青青也该上药了，你就先交给将军照顾吧。这挺冷眼的吧？那你要好好照顾他。还有你教，别想占我们家青青便宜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别想再占我们家青青便宜。将军，我先送这位先生出去了。青青，你这额头怎么了？没关系的。他刚刚说的话你没听见吗？说我想占青青的便宜。我和我的青青相处，什么时候轮到他品头论足了？你的青青，青青答应跟你在一起了吗？他没拒绝我的追求，想必是同意。是吗？你们多久没见面了？我们俩你公务繁忙，
他整日清醒着，都没去找你。唉，恐怕情况不大妙啊。你说的话我不信。还有，刚才居然说我是江湖郎中，不然我说你是罗峰阁阁主。伤口还疼吗？果然流星痕一消失，你就来了。你告诉我是谁这样伤你？没有事，我一定要抓住此人，让他知道伤我罗峰阁人的后果。其实是我自己，你为何这么做？因为额头上的流星痕很丑嘛，会把人吓跑，而且怎么变都变不掉。我越看越讨厌，越想越心烦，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割了它。胡闹！额头是仙妖界天眼所在，你额上的流星痕只是有碍你的美貌，你如此作为只会伤害自身灵气，真是太不知轻重了。灵气我不在意，我又不想飞升，我只知道美貌很重要。我不想人家讨厌我。你是不是傻了？谁会因为这讨厌你？对，我傻，我笨，我没有脑子，所以我只能靠美貌。要是连美貌都没有了，我还剩什么？你要是这么嫌弃我，可以不要管我，你走啊。每次都是这样，说做就做。那可不送。有的脑袋本来就小嘛，我没想那么多嘛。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会这么做吗？你不是走了吗？我回去告诉冰清，别再四处找凶手，顺便拿这个给你。你不生我气啦？生气有用吗？先想想如何让你的额头不留疤。阁主可知，龙王为何一直没有回龙影殿池？他在人间，他又是找你。龙王心悦他，就算能多看一眼，也开心吧。你以前对情爱之事总是不屑一顾，而今倒似很理解龙王的心思。你跟你的小青鸟如何了？本阁主的事不劳行军费心。龙王为情爱冲昏了头，罗峰阁主可谓不少后尘。那懒散的小青鸟成仙，恐怕有难度，所以阁主对他也别太认真。为何不能认真？青青未能成仙又如何？阁主以为只有人妖殊途，仙妖也一样无法从一而终。你用神仙乃是万年不死之身，这鸟妖最多500-600年，如何长相厮守？为避免将来分离之苦，我劝阁主玩玩就好。玩玩？星君写遍人间命格，情爱在你笔下都只是玩玩吗？我只是好心提醒，当我没说。告辞。日后帮他挡劫，祝他飞升成仙才是重点。额上小小流星痕有什么大不了？我又不嫌弃。搞什么？这娃怎么还在啊？受了那么多痛苦，岂不是白受了？以后日日给你画桃花妆，可好？冷静冷静，他又不是第一次动你。之前他看到你的这个流星痕，可是转身而走的。其实，这流星痕挺特别的。特别？
别的另一个意思就是难看。你长得好看，拿动我的心。不过，你确实好好看啊。你呀，不要只顾着游戏人间，还是要时时修炼，早日飞升，知道吗？我从来都没有说过要飞升。不飞升，你如何永远留在我身边？这个，给你。你悟性本来就低，这是修炼飞升的玄天秘籍，你可对照着勤加修炼，不得偷懒。这么多字啊！下次来，我要来检查的。你若偷懒，我可要罚你。喂，喂，怎么又走了呀？还留在你身边？我都成仙了，还留在你身边当贴身婢女啊？那我成仙干啥？不成。修炼的如何？什么修炼？上回我拿玄天秘籍给你，让你好好修炼飞升。哦，好像是有这么回事啊。你完全没当回事。你干嘛那么凶啊？到底有没有人教过你怎么笑？像我这样，嘴角呢像元宝一样翘起来，这样笑起来最好看。你还是要好好修炼，别整天玩这些手势。这些手势能帮我遮住流星痕吗？我不想要你因为看到他丑丑的样子就讨厌我。你嫌他丑，是因为怕我在意？你是不是又怎么样？又没有长你额头上，你当然不在意。而且你又不在意我在不在意，你在意。你明明知道怎么去掉流星痕，我不过是想拿你的浮生琵琶弦去掉我脸上，不，是我元神上的流星痕。你以后不会再被他吓跑了。或许，去掉流星痕后，你会安分研读玄天秘籍，早日飞升。我今天是真的看书了啊，但是我就是看不懂，你这书上画的东一条西一条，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还说我呢，这太阳都晒到屁股了，还躺着。行，起床了。阁主，阁主。真抽了血？是抽了，但没有成功。那就好。什么叫那就好啊？你快说给我听听。抽动琵琶弦等同于抽筋，若是完整抽出琵琶弦，那就是筋脉锯断。没抽成功，当然就不会致命，休养些时日，也能慢慢恢复。致命？怎么会这样？都怪我乱讲话，谢雪大人，求求你帮帮我，怎么才能让阁主好起来？或者有没有什么药可以让他不那么痛啊？有是有，不过是什么？我天府宫的规矩你是知道的，你要来我藏书阁借书卡，我可开方便之门，但要取走我天府宫的药草宝物，得要付出代价。我有灵语。你的灵语？金鸟族的飞行灵语，艳丽华美，堪比龙鳞，还不易再生。
倒是挺稀罕的。只不过，我听说拔灵雨得忍受锥心剧痛，可比抽筋之刑。你这小身板，我看是算了。星君大人，你的伤，其鸟族珍贵的灵雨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没想到你为了他竟这么能忍，还真怕。这是由勾芒神亲制，夜如珍珠的3株夜茶，可让万物复苏，对经脉之伤具有奇效，记得让他经常饮用。不过，千万别告诉人是跟我换的，免得其他人找我。我也没有那么多存货了。知道了，星君大人。阁主，喝。是真的喜欢的喜欢，不是逗闹的喜欢。从来都是真的喜欢，不是逗你。怎么又哭了？我气我自己，我傻，我笨。你一直都对我那么好，可是我却一直质疑你，无视你，像我这种一无是处的小青鸟，在梦里才配喜欢你这样的人。不行，怎么了？我眼睛都哭肿了，不好看。再说我也没说我喜欢